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刚刚讲到，我们跟台湾跟中国之间在生活习惯、文化、语言差异比较小的情况，为了降低对国内工作机会的冲击，我们不应该要以我们在 WTO 的承诺，对其他国家的承诺，对作为这次服贸协议开放的标准，就是刚刚黄会长讲的，中国他不愿意把这个事情丢到拿到 WTO 讲，所以不需要开放那么多。但是你要看那个行政院政务委员薛奇都讲，他最自豪，我们这些都是依照 WTO 的原则在开放，但是他忽略掉两方的这在服务业的差距，其实这个根本的差异很小，一开放冲击很大。好，这开放啊，服务贸易业服务贸易的开放内容啊，其实跟商品贸易不一样。商品贸易谈的只是关税，是贸易成本，但是服务贸易开放的是什么？市场的开放啊，你要不要把这市场开放给你，让你进来经营，提供服务啊？所以这是最根本的差异。所以你看这一次服贸协议，中国对台湾的开放啊，包括什么？几个我等一下会讲。哎，可不可以资金进去怎么运用？你可不可以独资？还是一定要合资或者设立分公司？啊，还有扩大业务范围，这是另外一项。最重要一项，很多的服务业，包括台湾一样，有很多进入市场的障碍。这个障碍不是关税。啊，就是很多，他就是你要申请，他不一定要核准，啊，所以还有就是简化许可的程序，这个是服务贸易开放或自由化里面要谈的这三项。但是你看，马政府他一再强调，就是说，哎，中国开放的项目，对我们开放的项目比我们对他开放项目还多，但是。表面看起来，你假如项目来比，好像我们比较有利，啊，但是我今天要讲的就是，开放的条件其实不对的。好，我先举个例子，台湾电子商务，啊，对中国是全面开放，啊，你可以在境外提供向台湾提供服务，啊，然后设置的区域在台湾没有限制。但是台湾的电子商务到中国去设置，只能设置在福建，而且我们对中方来台湾合资的比率没有限制，但是台湾电子商务业者要到中国去合资比率有限制。更重要，电子商务还要经过中国的所谓 ICP 的许可证，那个许可证我等一下后面会讲，其实会导致未来台湾的社会的整个言论自由会受到严重的限缩。好，那我接下来讲这个电子啊，我刚刚讲到，还有这个电子商务，更重要是你电子商务要同时允许它能够拥有这个物流业的许可，不然你卖东西你自己没有办法物流，那个成本也变得很高。在香港跟中国签 CIPA 的时候，中国让这个香港啊拥有这个电子商务，它也拥有物流业。好，但是我们这一次跟中国签这个服贸协议的时候，并没有争取到同样的这个配套的，所以即使台湾的电子商务业者要到中国，啊，成立这个商业据点，啊，因为你少了一个物流，这个物流服务的开放，所以你的成本会高，可能你到时候你根本竞争不过别人，啊，所以我觉得我们在谈判的时候欠缺这个策略的观点，只看项目这个问题，同时在 APEC 早收清单也出现过，啊，所以我觉得，我不知道是马英九太聪明还是怎么样。好，更重要，
中国啊对台湾的开放，都是开放最多的是设立商业据点。这怎么讲？其实他是要你来把资金跟人才带到中国，啊，让因为透过合资的方式、合作的方式，让中方的企业能够成长、能够学习，学习这个服务业 know how。所以等一下我们会看到，他对这一个境外提供服务或境外消费，他对台湾的企业基本上不太开放，所以他只开放你到中国成立营运的据点。那你要怎么去成立？其实你就把资金跟技术带走，所以会导致这个第二波的这个另一波的磁吸效应。所以我这边再举一个例子。这个服贸协议之中啊，有关这个市场研究服务业，它市场研究服务业专门做民调，市场调查转到民调很快，啊，所以你可以看，台湾对中方哈，啊，这个市场研究服务业的服务提供啊，没有限制，你可以在境外提供服务，可以境外消费，可以来台湾设立商业据点，或是中国人士来台湾都可以，好，但是中方他不允许我们台湾的业者可以在中国境外提供服务或在境外消费。他说你可以，你要来一定要到中国设立商业据点。好，所以这个就好，这是都是不对等的。好，所以我刚刚讲到服务贸易自由化着重的市场开放的模式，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会引发另外一波磁吸效应。这怎么讲？我先把这个它的模式稍微我们跟大家说明一下。因为服务贸易它着重的是市场的开放，就是服务如何提供这个服务，就这个服务的提供的市场开放模式。所以你在服务贸易的协议里面，你可以看到它有四种模式。第一个是跨境提供服务，就我刚刚讲，我们电子商务可以在台湾向中国的境内提供，啊，这叫跨境提供服务。还有可以跨境的消费，啊，向台湾向中国的里面的消费者来提供，消费端提供服务。第三个模式，不能跨境提供服务，你要来一定要在我境内设立商业的据点。这个商业据点有独资、合资或是合作，这样。还有自然人呈现，就是我来这边短期居留提供服务我就离开。所以大概这个就这四种模式。所以你看一下，我把它整理一下。好，你可以看，所以这不对的在哪里？你只要看啊，我方对中方开放模式一就是跨境的服务提供，我们有47项完全没有限制，就是我不限制，你都可以这样这种方式来提供。那其中还有25项，只要什么叫技术不可行？像殡葬业你不可能跨境提供服务嘛，所以技术不可行。这个都是这些25项。都是因为属于非贸易产品，啊，美容 也是属于里面的，啊，不予承诺，就是不允许中方的企业在境外提供我方的服务的只有4项，啊，但你看一下 中方，中国对台湾的开放没有限制，只有17项，啊，有限制的开放，这其中我今天早上再 check 一下，有限制的开放，好，只有4项，不予承诺，不予承诺里面有其中有一项是技术上不可行，不予承诺有多少？3项，就他根本就不允许你境外提供服务，你要就来，所以你可以看，他这个模式二就是境外的消费，这个你也看有很大的差距。模式三就是什么？商业据点的呈现，你看到没有？我们都是没有限制，
他中国限制台湾的台资的企业到中国可以独资的只有39项，不允许独资的透过合资的16项，不承诺的只有1项。你可以看两方的差异很大。模式是那是人员的移动，这两个比较接近，都有一些限制。所以你可以看，关键在模式一跟模式二。模式一、模式二可以跨境提供，所以台湾的企业不一定要到中国去成立商业据点去提供。模式三就是你要提供服务，一定要到中国境内成立。所以这个会让，台湾会产生下一波的实际效应。这边有稍微提到一下，好，就在这里。因为什么？你现在为了中国的市场，它的规模比较大，然后它又限制你在台湾不能提供，所以你必须要把资金跟人才带到中国。好，台湾的我们台湾对在中国的企业，又可以允许它怎么样跨境提供服务，所以它有这些在台湾的服务业。它有一个很强的诱因，要把资金人才带到中国去，所以这个服务贸易协议啊，会引发另外一波的实际效应。这个大家可能没注意到，就想我们现在的关心当然都是在对国内工作机会的冲击，比较忽略掉下一波这种资金人才，因为这种不对等的开放或开放模式的差异。会迫使怎么样？台湾的服务业必须要到中国去成立商业据点，把台湾的人才跟资金带到中国，加上中国跟台湾的这个经济规模差异太大，所以会另外一波的磁吸效应。这边我这边特别有写到，你去比较，我们开放是不对的，开放不对的情况下就会引发。这种效果，对，因为我的台湾服务业的业者到中国去投资以后，我可以跨境提对台湾来提供服务嘛，所以为什么要在台湾经营？所以资金跟技术会大量外流，服务业会空洞化，剩下来在台湾剩下来服务业，大概都是属于非贸易财的服务业。什么叫非贸易财？政府部门的，我刚刚讲殡葬业啊什么。不会留在台湾，其他可以走的，会因为这种开放的不对等，移到中国，这是非常危险。所以江泽民很早就讲过，把台湾的资金、技术、人才掏空，胜过1000颗飞弹。这是，这个就是我讲的，大家看一下磁吸效应。